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懒。8·1建军节嘛，央视攻坚里爆了个猛料，公布了去年6月仁爱礁冲突里的一段视频。中国海警在那块执法，结果这个菲律宾船上的人就直接掏枪了呀！你猜怎么着？咱中国海警根本就没怂，直接喊冲我来！估计这个菲律宾人也没想到这个中国海警这么硬气直接被咱的气势给镇住了，愣是没敢开枪第230天3点45分，战斗警报。同志们，上！大陆相逢勇者胜，有没有信心？有。这是中国海警，告诉你们，立即停止。有哪人？他们把枪拿出来了。交枪！交枪！让我看一下，别慌，别慌。来，冲我来！不要让他割绳子！不要让他割！好，别跑，我到。把我惊了一下，我枪，而且全是子弹，反正两个肩膀搭一个脑袋，谁怕死谁就输了。这些年这个菲律宾的挑衅那真的是越来越明显除了这个菲律宾的船只多次靠近仁爱礁，还经常在南海搞演习。而就在前几天这个7月30号，咱这南边邻居菲律宾的马拉尼港，嘿，可热闹了，又来了3位贵客，3艘印度海军的大军舰。这领头的那个名字挺唬人叫什么麦索尔号驱逐舰，听着挺威猛是吧？这个印度海军带队来的你琢磨琢磨，这个印度军舰大老远的横跨印度洋跑到咱南海边上的菲律宾来串门，这能是单纯的走亲戚吗？这心里肯定是憋着点啥心思呀。果不其然没过几天，这消息就炸了锅了。多家媒体都报了说就在这个8月4号到8号，这个印度和菲律宾这2家海军要手拉手肩并肩，在咱南海这片搞联合巡逻。这可是头一回破天荒的头一回。你说这个信号强不强？这意思明摆着嘛，印度这是想把手伸进咱中国的后院南海来刷个存在感露个脸。这菲律宾呢也是乐得找个外援壮壮胆这俩人一个呢想东进，一个呢想拉帮，这不就一拍即合了吗？好，咱们先来看看印度派来的这豪华舰队阵容：1艘驱逐舰，1艘护卫舰，外加1艘打酱油管后勤的补给舰。哎呦喂，3艘呢，这阵仗不小吧？但是咱们得扒开这层唬人的皮看看里头啥成色。你先说这个领头的麦索尔号驱逐舰，你知道他多大岁数了吗？1999年就下水服役了。掐指一算好家伙，25岁的老爷舰了比现在好些年轻小伙的年纪都大呀。他满载排水量6700吨，听着这个吨位还行是吧？但是你看看他那身家伙事一门100毫米的主炮，这玩意现在海战里还能起多大作用咱得打个问号这防空是靠啥？靠2座俄罗斯造的单臂防空导弹发射架。啥叫单臂你就想它就像那种老式的大炮，这一次呢只能装1发，打1发，打完1发呢还得吭哧吭哧的手动装填下一发，那速度慢，而且它带的这个导弹数量也有限这要是搁在现在那种嗖像下冰雹一样飞过来的反舰导弹面前它这种防空能力说句不好听的根本就是活靶子只能干瞪眼挨揍。旁边还配了4座 AK630 近防炮，就是俗称加特林。这玩意对付这个小艇无人机还行，打导弹真悬。所以这艘德里级驱逐舰当年是这个印度90年代的得意之作，那现在嘛，这身老骨头真是有点赶不上趟了，属于是博物馆级的战斗力了。再看那艘护卫舰基尔坦号，更惨这名字是听着挺精神的但它主要的任务是反潜，排水量才3000多吨，小身板，这个武器装置也是偏科严重，对付水下的潜艇是它的专业，但对海打船、对空打飞机那能力就相当有限了用咱的话说叫瘸腿。那更尴尬的是啥
印度它自个儿那反潜技术，说实话啊，在全球排号里啊，也不是顶尖的强项啊。哎，你说这艘本来就不咋强的反潜护卫舰，扔到南海这么复杂、水深海阔、暗流涌动的地方，它能起多大作用啊？哎，能探测到啥呀？能打中啥呀？咱心里头啊，真是画了一个大大的问号。说句大白话啊，就这俩印度军舰啊，你把他们拉到这个印度洋，跟这个老对手巴基斯坦比划比划，能不能全身而退还两说呢。现在倒好，直接给送到南海这个高端区了。哎，你说这不是明摆着来当炮灰送经验的吗？那菲律宾这边呢，这几年啊，在这个南海可没少折腾哦。从那个仁爱礁的破船赖着不走，到这个黄岩岛跟咱搞对峙。从3天2头啊拉着这个美国大兵啊搞演习，再到满世界的买武器哦，这每一步啊，你说巧不巧，都精准的踩在了咱们中国最敏感的那根神经上。特别是买武器这块啊，是最近几年跟疯了似的呀。最扎眼的啊，就是从他今天请来的这位贵客印度手里买了那个什么布拉莫斯超音速反舰导弹，这笔买卖可不便宜哦，3.75亿美元哦。2022年签的合同，现在据说啊，已经有那么2套导弹系统啊运到菲律宾了。那这印度为啥愿意把这看家的导弹卖给菲律宾呢？这里头没点猫腻谁信啊？其实说白了啊，就是俩人王八看绿豆啊，对上眼儿了。在对咱们中国的态度上，那叫一个臭味相同啊。印度那边呢，是把咱们中国啊当成了世代宿敌啊，心里那疙瘩是解不开的。这菲律宾这边呢，是把咱们中国啊当成他在海上称王称霸的绊脚石，这不就一拍即合了吗？一个敢卖杀气，一个敢买来壮胆，这目标都是冲着咱呀。但是哦，咱得扒开这层嚣张的皮，看看这菲律宾自个儿啊到底有几斤几两。菲律宾军队啊一共才12万多人，海军呢2万多，空军啊1万多，陆军是最多的。那就这个规模，在东南亚都排不上号。这海军主力舰艇啊，掰着手指头啊都能数得过来。就那2艘啊，从韩国买的护卫舰还算能看，其他的呀都是这个美国淘汰的二手货啊，或者只能在这个近海溜达的小巡逻艇。有这个专家说啊，菲律宾海军的战斗力啊，基本还停留在2战水平，空军啊更惨哦。以前主力是螺旋桨飞机，后来呢买了12架韩国的轻型战斗机，咣摔了1架，那剩下的飞起来都让人担心啊，想再买呢得等到2030年。这空军啊说他是这个保安队啊都是抬举他了，陆军人多点，这个装备也好那么一丢丢。但是这个美军啊淘汰了老古董啊，比如什么 M113 装甲车，在现代战争里啊就是铁皮罐头，能有啥用啊？菲律宾这几年啊确实是在这个买上是下了血本啊，他还在计划着买什么潜艇、买护卫舰，据说总投资额呀高达几十亿美元啊，听着钱不少吧？但是呀，各位，这个军队现代化这事啊，他可不是去菜市场买菜啊，不是说你今天掏钱买了这个新飞机、新导弹，明天这个战斗力就噌的一下上去了呀，哪有这么简单呀？这菲律宾军队缺的啊，可不仅仅是那些光鲜亮丽的武器，它更缺的是啥？它缺的是能把这些先进的武器玩转的专业人才啊，缺的是能把这些武器和人有效的组织起来，形成战斗力的完整作战体系啊。哎，这就好比啊，你买了一台顶配的电脑，但你只会开机关机，这里头的高级软件一个都不会用，那你说这个电脑跟个高级摆设有啥区别啊？就拿他买的那个布拉莫斯导弹来说啊，性能啊是还行，超音速啊挺厉害的，但是你想想啊，就区3套发射系统啊，它能改变啥呀？在真正的大规模海上冲突里啊，这点火力啊，那真是连给对手挠痒痒都嫌费劲啊。所以啊，你看现在这局面，这印度啊和菲律宾这俩哥们儿强强联手，锣鼓喧天，鞭炮齐鸣啊，这个动静啊是搞得挺大的。但咱呀，透过这个现象看本质啊，这哪是什么强强联合呀？这分明就是2个瘸子啊互相搀扶着走路，抱团取暖。印度海军啊，在他家门口的印度洋确实是算个小霸王，但你让他大老远的跑到南海来，他那点远离本土作战的能力啊，是真够呛哦。而且啊，他自家主力舰艇啊，跟那麦索尔号似的啊，好多都是年纪一大把了呀，现代化程度不高。这菲律宾海军呢，咱们刚才都说了啊，他连自家门口维持个基本的海上存在感都费劲巴拉的，还指望他跟别人搞什么有效的联合作战，那不是天方夜谭吗？
所以他俩搞的这个首次联合巡逻，你说是在秀肌肉、展示实力？我看不如说是在刷存在感，纯粹是给自己壮胆，演给某些人看的一场大戏。那意思就是瞧见没，我们哥俩好着呢，在南海有动作呢。哎，说白了就是给自己脸上贴金心里头虚着呢。但是呢，最关键的一点来了，咱得清醒的认识到，南海它可不是印度洋，这片海域的游戏规则早就不是谁想改就能改的了。咱中国在南海经过这么多年的耕耘建设，苦心经营那军事部署和控制能力早就不是当年了。咱们的岛礁建设那是固若金汤的海上堡垒咱们的海空力量、战机、军舰那都是现代化的精兵强将咱们布下的天罗地网、预警雷达、监控网络那是全天候无死角的盯着呢，早就形成了一套完整的、成熟的防御和管控体系。这格局、这实力那都是实打实的呀。所以这印度和菲律宾整的这点小动作在咱们中国这么强大的战略格局面前那叫什么？那真叫匹夫撼大树，自不量力翻译成大白话就是这个蚂蚁想摇大树，纯粹是想太多了。这动静是闹出来了，锣鼓敲得震天响但想搅动南海这盘大棋想挑战咱中国的地位和决心还差得远呢。咱就看他俩这出双簧能唱到啥时候吧。好啦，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儿了，我是小兰，我们下期再见。